在美中贸易战正酣，中国当局开动宣传机器，呼吁中国公众准备好艰苦的日子之际，正在日本进行国事访问的美国总统川普5月27日星期一在东京对记者说，美国眼下还不准备给中国达成贸易交易。自从入驻白宫，甚至在入驻白宫之前，川普反复表示，美国历届政府无能，对北京让不太多，使美国大亏，中国大赚。他要挽回这种对美国经济构成实际的强奸的局面。川普周一在东京与日本首相安倍晋三举行联合记者会时说，我想他们大概希望按照原先谈成的结果达成协议，但后来又试图推倒重来。他们想达成一个交易，但我们现在不准备达成交易。他接着说，美国对来自中国的商品加征关税可以很容易大幅度提升。在东京举行的记者会上，川普表示，诸多厂商正在离开中国前往没有关税的国家，其中包括美国和日本等亚洲国家。他还表示，对美中这两个世界最大的经济体最终达成协议感到乐观。他说，我认为将来某个时候，中国和美国绝对会达成一个非常好的协议，我们期盼那一天，因为我不相信中国可以持续偿付这些关税，几百亿的关税，我不相信他们能这么偿付下去。